全国两会会议将会在北京召开，先看看今日的焦点。朝早港澳办主任夏宝龙以中央港澳工作领导小组常务副组长的身份专程到酒店和委员见面，希望他们认真履职尽责，积极参政议政，广泛凝聚共识，在新时代新征程上更好发挥双重积极作用，为维护港澳长期繁荣稳定，推动一国两制实践行稳致远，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做出新的更大贡献。而到下午第十四届全国政协举行全体委员会预备会议，审议通过新一届政协主席团成员、主席团会议主持人和秘书长名单。星岛头条就获悉现任政协常委长实主席李泽钜不在名单之中，预料他只会获安排出任政协委员。其中顺德集团主席何超琼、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香港总会会长姚志胜亦都榜上有名，预料他们会爆懒出任政协常委。全国政协会议将会在星期六正式开幕，下午亦都举办了新闻发布会，由大会新闻发言人郭慧文向中外媒体介绍第一次会议的情况。今年适逢是国务院、人大和政协五年一次换届，中国政坛将会完成更替，组成新的阵容，两会人事变动备受瞩目。另外，新一轮党和国家的机构改革，今年的经济增长目标、恢复经济增长动能的举措和就业形势等等，都是关注的焦点。星岛头条记者郭永恩在北京报道。